湖南常德桃源县小桥风味园的掌柜，精通钵锅奥妙。掌柜名叫小乔，这儿时小名与如今的外貌多少有些违和，真不是故意装嫩，实在是街坊邻居都叫惯了，索性就保持着这份童真吧。实际上，小乔还有另一层隐身含义，桃源县含金量最高的钵钵招牌。桃源地处湘北，冬春季气候湿冷，因此当地人吃饭偏好一滚荡三鲜，意思是甭管吃啥都得持续性加热，保持最佳温度。正因为这种癖好，桃源人把什么菜都当火锅吃，并起了一个可爱的名字——钵钵菜。小乔10几年前踏入钵钵界，初衷嘛一点都不高大上，全是因为家里有个不好伺候的媳妇儿。我觉得起码就是对一种美好生活的一种向往。然后我把这个白话讲给我的爱人听，他笑我没出息，但是我跟他讲的，我说我连气都不想的，人生还有没得意义嘞？传统钵钵菜样式不多，为了帮媳妇儿找寻生活的多重意义，小乔被迫走向了创新之路。菜场鸭子品种众多，小乔独爱骨鸭。此鸭体型匀称，肉质紧实，正适合长时间小火炖煮。小乔的第一个创新就从这骨鸭钵开始。很惊奇的，所以说像这样的鸭子，把它做成火锅才入味儿。毛菜油炝锅奠定了骨鸭钵的本地味觉基础。老桃源人习惯用白酒去除鸭肉腥味，白酒味道浓烈，但挥发太快，而钵钵又要持续加热，这是个 bug。于是，小乔把白酒换成了啤酒，并借鉴四川人一些做啤酒鸭的方法，使得他家的骨鸭钵既有酒香，又不重口味，还比别家来的更为软烂，可谓自成一派，风靡桃源。常德这个锅子菜有一个特点，你的客越尊贵，钵子上的越多，那真的很好。这是我们本地的土炉子，我们说的是土钵，它这样受热均匀，它炖出来的东西是非常香，它就有那种好像回味非常好。桃源流传这样一句民谣：不愿朝中为驸马，只要炖钵炉子，咕咕嘎。一个招牌菜，对于小乔那是万万不够的。武陵人打鱼为生的景象，不仅在陶渊明的文章中，更在桃源人的生活里。小乔为了让食材无限接近源头，每天都要在沅江上驰骋一圈。老吴有没得？有大货，来，大货上来，要上大货了，有。目标就是找到他下一个创新菜品的主角儿——翘嘴鱼。人假如就是地包天了，肉质细腻。我们走回家。一般的人做那个敲鱼都是干煎的，他们都做，我就换一种做法。活鱼一分为二，腌制后将两面煎黄，放入大量清水与自配调料一起熬汁儿。5、6分钟后，汤汁收到大概40%，鱼肉在收汁的过程中不散不干，还可以让调和的味道层层进入。
如果您真切地闻到了这鱼的香味，恐怕离成为波波菜的粉丝就不远了。小乔的波波外卖很贴心，点菜送波，外卖到家温度不减。我们在外面上班嘛，每次回来都会买。而在店中，更让人贴心的是，每到饭点儿，夫妻俩会准时在门口迎候客人，夫唱妇随，有求必应。注意啊，有点撒狗粮啊，有点不好意思。我觉得他真的不错，因为我觉得我在他的心目中就永远是一个像孩子一样得到他的疼爱，他的宠爱。小乔做波波，宠妻是初心，结果没想到还获得了一票波波粉丝。这样一来，怎么也得让渡出一点私心，来宠粉了。今天的老客不简单，上中学时就在小乔家开吃，如今当了中学老师，又带着学生来吃。对于小乔家的波波，这位是如数家珍。今天翻了鸡波的牌子，这是一道经典波波菜，鸡肉不腥，做法与鸭不同，加热用时稍短，以保持鸡肉鲜嫩，只需少许配料，上色匀称便可出锅。上桌之后再等30秒，口味更佳。应该是这种他的学生。哎呀，这是小乔骨鸭，这个是鲶鱼，就是我每次都是吃这一个菜，然后人多的话就加别的菜，但是都是基本款。事必躬亲，让客人吃到最有诚意的波波菜，就是小乔宠粉的唯一方式。在小乔家，像这样的粉丝真的太多了。开门迎客30年，客人们冲着波波菜而来，更被夫妻俩的真实和真挚所吸引。在常沸的波波里，爱情、亲情、人情，永远都是暖。